买的那个菠菜看，还新鲜的呢。
今天吃肉粽。我们去那个南门市场买的这个肉粽。这个要一个要50块，它那个荷叶，这个叶子真的很香。妈妈刚刚的这个，锅子洗起来半凉冰。煮个咖啡，然后喝咖啡。早上一定要喝个咖啡去个水肿，而且要喝美式哦，喝美式比较多。吃他的饭，干嘛干嘛？他的泡泡，他的泡泡。阿美吃饭啦。吃。喝泡泡。你自己拿，自己吃饭自己拿。哎呀，你今天穿的好可爱呀、哦！还是你每天都穿的很可爱，对不对？好啦，乖。你吃哈 ，Lady 妈咪要吃饭饭了。好，躺好，躺好，慢慢，躺好，慢慢。你要坐着吃啊、哦。